底下一个问题，他说我是从事于森林检疫和防治的工作，一旦的发现苗圃、木材场等有危险性的病害虫，依国家法律要当场监督苗圃、木材场等企业烧虫子或打药杀病毒这种工作一方面要执行法律，保护树木，一方面又要杀生，该怎么办？这个你要有坚定的信心，一丝毫没有怀疑。这些病害虫，他们本来也是佛，业障太重了，这投这么一个胎呀，投这么一个身呢，你要好好的给他开导要劝他念佛往生不要造这个业他会懂得，他会离开所以你树木也都保存了，病害虫也就不需要杀它了这个以这个例子，我们把它缩小，像我们种菜我们种菜有这个病害虫把你菜吃光在这个马来西亚古晋山上，我们也有个同修他在那边建了一个很大的高尔夫球场有5000一亩的地，真是很大，5000一亩一个一亩是4万尺，你看5000个4万尺那么大的，所以它里面很大的菜园他告诉我，他不杀生，他吃长素就是第1年在上面种菜，95%被虫吃掉了，坚持不杀生所以到第2年的时候呢那些虫就对他就很客气，吃一半给留一半。我上山去看是第6年去看那个菜的时候那就非常客气了，大概只吃5%就是等于说1/20，20分呢给他留19分，虫只吃1分所以他很开心告诉我，这个6年呢，他这个菜园的这个经过，以后我告诉他，我说你对这些虫的时候，你要放佛号给他听在菜园里头用这个念佛机放佛号，有虫真的没有了那个菜就长得非常之好所以我们在澳洲我们就用这些方法跟这些小虫沟通它不会吃我们的那么菜的时候，我们种的菜有一片指定那一个范围供养你们，其他的不可以动，很听话小鸟来吃水果，我们也是的，水果树很多，只出几棵树，这几棵树专门供养你们，其他不可以动，很合作所以你要用真诚心跟他沟通那我鸟很多，那我们平常都用买鸟食喂它，所以那个鸟的时候，它不吃我们的水果绝不伤害我们所种的东西、种植的东西我们玉米种的很多那都是鸟很喜欢吃的它都不吃。鸟是没有的时候，那个鸟就乱飞，飞得很低，从面积上飞过，就晓得了，它来要东西，东西没有了，赶快鸟食去供养它们。所以跟这些小虫、小动物蚊虫、蚂蚁都可以沟通你要用真诚心、慈悲心它也是众生，跟我们一样，所以最重要的尊重我们对它都称菩萨小鸟菩萨
小虫菩萨。所以他们还高兴啊！你看，他们都称我菩萨，所以不可以用这个伤害的心，这不好，那是冤冤相报。所以你看，农夫用农药，越用越多，就冤冤相报。到最后的时候，是最后农作物不能吃，你人吃了也中毒。他那个农药分量太重，所以不如供养，真正的供养他了，不可以伤害他。